准备走回去了。这路也太难走了，这才走了1/10的路，还有这么多人等公交啊！我已经完全不在乎了，就这样走吧。雨下的越来越大，我去，怎么这速度这么快呀？我去，这速度越来越快，打得我脸疼。前面的路好像非常不好走，不过这20块钱花的值，不对，这20块钱省了值。小三轮坐地起价要20，不敢往泥上踩，差点陷进去。这个没事儿，挺硬的。到镇上了，好像已经被水淹了，没办法了，走过去吧。应该也不是很深，还好。哎呦我去，前面的水越来越深，这有点河的感觉了，我去，太像了。竟然还在下，下的还是这么大。最后一点路，刚才买的八宝粥，走吧。终于回来了，哎呀我去，还好没有走这个桥。进练课场真不容易啊，还要看差不多加起来有8小时的视频，每个视频都很长。有人脸识别还不能快进，慢慢看吧。外面还在下雨，不知道明天路能走不能。终于把视频给看完了。今天大晴天，1点40去领取填空套，然后分车间分活。这天气太舒服了。有很多楼把窗户都给拆了，因为快要拆迁，差不多地上已经干了。今天去就会很方便。直接买2笼小笼包，这一袋是5块，在我以前住的那个地方，一袋15，我只敢看看。这肉非常多。进场还要买密码锁，捡了一个，还挺干净的。我一个一个试，如果成功的话，就省10块钱。出发了，地上已经完全干了，花了5块钱买了个密码锁。以前都是好几个人在一起，现在朋友都走了，就剩下一个人，太孤独了。这路还是挺不好过的。这个昨天被淹的桥，水干得太快了。到富士康了，出了一身汗，身体越来越虚。拿到填空套，下班了，兄弟们。现在厂牌应该能吃饭，去找找餐厅在哪里。这转来转去的特别容易迷路。这好像还没有开门啊！我去。开了，花了15，一个肉夹馍，肉非常多。一个这是土豆饼。被分到打螺丝了，回出租房。现在上下班的人已经很多了，等到7、8点的时候，
这就会挤满人。这到处都是小三轮，我还是走回去吧。2块钱买2瓶水，终于走回来了。回去睡觉，今天一定要好好睡一觉，明天打螺丝。